系列广播剧《刑警803》佛塔失踪之谜第一集佛塔失踪。薄薄的晨雾笼罩着浙西某个小村庄的上空，清新的空气中偶尔夹杂着一两声鸡鸣狗吠，勤劳的庄稼人也由此开始了一天的劳作。70开外，身板硬朗的韩长根活动了一下腰腿，正准备走出自家的小院下地干活。老头子，哎呦，来，干嘛？No, 披上这件衣服，山上凉，当心你的身体。哎呦，还是老太婆疼我哦。哎呦，不要紧，我有数。那，拿着啊。哎，不好了，韩大爷，出怪事了。什么？什么事啊，长明？别着急，慢慢说。哎，对，坐下啊。哎，来，哎呦，喝口水啊。谢谢大妈。坐下，慢慢说。大爷，你说怪不怪？嗯，咱们这个后山上那堆大石塔呀，有一座不见了。啊？什么？你说什么？胡说八道！那大石塔有一座不见了？啊，长明。这一大清早你别开玩笑啊。哎呦，这可不是闹着玩的。哎呦，哪能呢，大爷，我都快急死了，这不赶紧来找您这老护林员报告吗？昨天晚上是你在山上值班？是的，昨天啊还好好的，今天早上我再仔细巡查一遍，哎，你说怎么着，那个大石塔有一座它不见了呀。哎呦，我一点都不敢耽搁，急着就来向您报告了。长明，这事可耽误不得。就是，你赶紧去村委会，我这就给公安局打电话。哎，这可是文物啊，嗯，国家的宝贝。哎，就是嘛。汽车在公路上疾驶，苗振全神贯注地开着车，诸葛平和当地公安分局来的侦查员戴波坐在车内，无言地看着车窗外的景色，大家心情都很沉重。刘哥，嗯，想什么呢？哦，探长，我寻思着这事儿出得有点蹊跷。啊，怎么？这个石塔在这里少说已经有900多年的历史了，可是突然一夜之间不翼而飞了。嗯，看来我们的对手是有备而来，他们绝不是什么等闲之辈啊。嗯，盗窃国宝，胆子也太大了。是啊，看来这块骨头够我们啃的啊。有关石塔的资料你查的怎么样啊？这个石塔可是我们国家的宝贝啊。这座塔建于金代大定二年，也就是1162年，是一对罕见的保存完好的双塔。这个塔是两个联袂塔？对啊，它们在地面上有9层，地下有3层。这个双石塔是国家的一级文物，当地的有线电视台一度把双塔作为天气预报节目的图标啊。哦，为什么知道的人不多呢？哦，这你问问戴波吧。啊，除了我们当地，双塔的知名度确实不高，这是因为他们地点过于偏僻了，地处深山密林里面，如果要开发旅游景点必须有一笔可观的费用，而我们这里目前除了这座双塔之外还缺乏配套的旅游景点和设施。哎，到了。啊，苗探长，诸葛警官。哎，这是我们分局的万玉泉万局长。哦哦，好，你好，你好，万局长。啊，哈哈，二位辛苦了啊！没想到你们这么快就来了。接到万局长的电话，我们准备一下，立刻就赶来了。真是兵贵神速啊！哪里啊！来，介绍一下，这是我们文化局的牛副局长。哦，你好，牛副局长。哎，你好，欢迎你们。牛副局长也是我们文管会的副主任，文物考古专家。哪里？请他给你们把情况具体说一下。嗯，好的，那牛局长麻烦你了。哎，不客气。是这样，据史书记载，这个地方在晚唐的时候就有佛院，并且建了一座四方塔。金代在晚唐的四方塔体上续建了这座8面11层的双塔，是用最好的红岩石雕琢而成的。你们看，这个2号塔上面大大小小的佛像有3000个。哦，哎，那牛局长，哎，那丢失的1号塔上也有3000个佛像？是的，而且都保护完好，没有一个损坏。嗯，我有个问题啊，你为什么要把双石塔建在这么荒凉的地方？哦，不，当年这里的香火还是很旺的。嗯，当时双塔院的整体建筑是很宏伟的。嗯，
有韦陀殿、僧房、讲经堂、观音殿、迦叶殿、钟楼等等构成。后来呢，这里发生过大规模的山体滑坡，又因为连年战乱、土匪四起，还有持续大旱等等原因，使这里的人口锐减，逐渐呢就成了荒凉的山区，香火也断了。尽管如此，文物界依然深知双石塔的价值。像这样的双石塔在全国仅存两处，一处在东北，还有一处就是我们这儿。哦，那这可是价值连城啊。确实如此。这塔的价值还在于呢，每层都不是简单的用石块拼起来的。你们来看这个二号塔就知道了。它使用了整块的石头，从整体彩石、制型到佛像的精雕，技艺高超，这里面花的功夫啊可想而知。更绝的是啊，塔的每层之间有一块莲花形的仰座，这个仰座超出塔33公分，约有10公分厚，也是一块整石雕成的。每层套一个仰座的石莲花，每层塔之间呢有石钉石卯相套，每层塔加上五莲座套在一起，严丝合缝，工艺十分精湛。可现在这一号塔上面的八层啊被盗得一干二净。这么说要把它们搬走还必须一层一层拆开才行啊。对，是吧袁探长，你说对了。要想把石塔移走啊，就先得把它解体。我们现场勘测发现盗贼先把石塔分层解体，用绳子一层层拉下来，滚下高坡装车运走的。这盗贼看来还是不一般呢。根据现场勘测的结果来看，这是一起特大文物盗窃案，犯罪分子精心策划了这次行动，而且这帮家伙十分狡猾，现场几乎没有留下什么痕迹。照这样看来，这起盗窃案很有可能是职业文物盗窃分子勾结当地熟悉情况的不法之徒联手做的案。万局长，我建议啊，要马上开始布控，把协查通知尽快发出去，发动群众，看看有什么线索。啊，李探长，这些工作我们已经布置了，协查通知也已经发出去了，也有一些群众向我们提供了一些线索，我们正在对这些线索进行排查。我们估计犯罪嫌疑人会走上海这条线，所以立刻把你们请来了。还有万局长啊，我觉得犯罪嫌疑人既然要铤而走险盗走石塔，无非是想进行文物走私的勾当。这样规模的石塔在内地找市场，他们肯定是不甘心的，必定要把这些文物啊推向海外市场以谋取暴利。因此啊，我建议马上请国家公安部牵头，和南方省份的公安机关取得联系，在网上全国通缉罪犯。我同意诸葛警官的意见。我们已经向市局和公安部做了汇报，出了这么大的事情，单靠我们的力量是不行的，必须和兄弟厅局的同志们联合作战。苗探长、诸葛警官，你们一路上鞍马劳顿，到我们这儿连水都没喝一口就来到现场了。没事、哎。现在我们回局里把情况汇总一下，你们呢也到招待所去休息休息，怎么样？不必了，我们还是先回局里和大家一起分析情况吧。真不知道怎么感谢你们才好。万局长，千万别这么说，这是我们的职责嘛。诸葛，你和小军、乔领导联系一下，好，叫他们这两天去市里的几个文物市场看看，了解一下行情。好的，我这就和他们联系。几天来，刑警们走访了数以千计的群众，做了大量的调查取证工作，但都没有取得有价值的线索。就在大家一筹莫展之际，又发生了一件出人意料的事情。同志，同志，老大爷，不好了，又出事了。老大爷，别急，有话慢慢说。到底出什么事了？同志，那个石塔留下的底座今天早上也不见了。我们有人在现场守着呢。老大爷，我们马上进山。好，走。在老农韩长庚的带领下，万玉泉、苗振、诸葛平等人立即赶到了现场。你看，就在这儿，这帮家伙真是胆大妄为啊，居然敢顶风作案，把地下的三层底座也给盗走了。左边，勘察现场。是。探长，你看这儿有两条车辙印，看来这些家伙是把底座直接拉上车运走的。万局长，这山下的两条路都是通向哪里的？
东边的这一条路呢，是到我们县城的，有50多公里。哦，那西边的那一条呢，是通往南陵乡的，只有8公里。哦，这路是不太好走，不过过了南陵乡就是大路。嗯，再往西走20多公里，就是公路的检查站。检查站那儿地处省市的交界，情况比较复杂。现在看来啊，这伙人走这条路的可能性很大。嗯，哦，探长，我刚才量过了。嗯。车辙印相距是116到117公分。嗯，哦，这里还有一些木屑。你赶快和车辆管理部门联系一下，看看是哪一种车辆。是啊。哎，王局长，我们现在是不是和公路检查站联系一下啊？看看昨天晚上他们那里有没有卡车经过。我觉得这里晚上车辆很少，工作人员可能会对经过的车辆有印象。嗯，对，这个主意不错。嗯，我马上就给他们打电话啊。好，探长。嗯，这先后两次盗窃佛塔，我认为基本上是一伙犯罪分子所为啊。嗯，所以我建议并案侦查。好，不过探长，他们为什么上次不把底座一块盗走呢？哎，可能是一次拿不了吧，也可能是时间来不及。我想虽然文物走私利润比较大啊，但是对文物的品相完整性都有比较高的要求。嗯，所以虽然他们很想盗个底朝天，但是也不会乱来，是吧？有道理，有道理。啊，苗探长，哎，还真让你给说中了啊！检查站的同志为我们提供了一条线索，说昨晚有一辆卡车从他们检查站经过。哦，好，那我们赶快过去了解一下。嗯。苗警官，哎呦，哎呀，巧了。哎，昨天呢正好是我值班。哦，我对经过的车有点印象。那太好了，田站长，你能和我们说说吗？嗯，好。情况是这样的。小徐，看看几点了？快1:30了，站长。哦，我看没什么事了，你先去休息一会儿吧。我不累，站长，要不您先去歇一会儿吧，我在这儿看着呢。哼，不累啊。看你说的，都忙了一天了，会不累啊？哎，真的不累。哎，站长，来车了。好，停车。哎，小伙子，车上装的是什么？我也不太清楚啊，好像是饲料。嘿，你是司机，你车上拉什么东西你会不知道啊？哎呀，师傅，哎，我只是给雇来拉货的，拉的是啥，人家没说。咱也就不问了，是不是啊？那货主呢？在后边呢。后边的那辆吉普车上。车呢？后边呢？啊，来了。你看那车灯，看见没有？停车！你们谁是货主？啊，这前面的车上装的是什么呀？是我，是我，是我。师傅，来来来来，坐我，你给他抽烟，抽烟，抽烟。好，来来，抽抽抽。你这车上装的是什么？饲料。是饲料。哎，这麻袋上怎么有锯末啊？这啊，是是从木工厂拿来的袋子。哦，抽烟，来来来，抽。嗯，不不不，嗯，好，走吧。啊，那谢谢了，谢谢了。快走快走，走吧。哎哎，昨天晚上啊，卡车就过去这一辆，所以我印象还挺深的。嗯，田站长，嗯，那辆吉普车是什么样的？是一辆外地牌照的。哦，哪儿的车？牌照是多少？是河南的，号码是豫3632，还有最后一位数啊，由于天黑我没看清楚。嗯，而且他那个牌子也是脏兮兮的，好像是有意不让人看清楚似的。哦，那田站长你是怎么看到的呢？哎呀，我是职业习惯呢，所有的车顺便都看个车号。是啊是啊，那辆吉普车一看就是个二手货，车原来的颜色已经看不清楚了，好像重新刷过变成了白色的。嗯，也就是说吉普车是白色的。嗯，对，白色。哦，田站长，嗯，你过来看看。嗯，哎，你看这地上还有一些零星的锯末。嗯，这锯末是昨天晚上从车上掉下来的吗？对对，就是昨天晚上看到的锯末。哦，好啊，田站长，非常感谢你。不客气，为我们提供了很有价值的情况。从检查站回来以后，苗振和诸葛平在万玉泉等人的帮助下
迅速向车辆管理部门查阅有关车号的情况。探长，嗯，根据网上的核查，这辆车原始档案记录在河南的中牟地区。嗯，看来我们要派人去河南调查了。虽然我们还没有找到确切的线索，但是这个车牌号码已经让我们看到了一线破案的希望。这个事儿得赶快向刘总汇报，然后通知丁小军、小丽娜到河南跑一趟。对，让他们两个去跑一趟，和我们保持密切的联系。好。这是一个星期天的上午，初春的阳光和煦地洒在大地上，上海东台路文物市场人来车往，南来北往的游人和收藏爱好者在此流连忘返。在这川流不息的人群中，丁小军和乔丽娜扮作一对恋人，徜徉其中。哎，你说我们今天会有收获吗？你什么意思啊？是不是有些不耐烦了？不是不耐烦，只是觉着我们这样大海捞针，哎，你看啊，福佑路、东台路都跑了好几天了，一点线索都没有。别急呀，你再看看。哎，你说这帮家伙肯定会在文物市场露头。我也说不好，不过探头分析的有道理。既然这帮家伙铤而走险，他敢偷，就一定要在市场上交易。我估计啊，他们现在正急着找出路呢。哎，这几天逛下来，你看我们对文物市场也比较了解了吧？而且咱们俩也增进了友谊，这不是收获吗？行了吧你？喂，我是丁小军。哦，好，我们马上赶到。走，小丽娜。怎么了？探头让我们马上回家准备行李，今天晚上坐火车去河南。河南？嘿，好啊，这下我来劲了。好，这样吧，6点，火车站见。好。当晚，丁小军和乔丽娜坐上了去河南的火车。第二天一早，在河南中牟公安局，刑侦队队长肖俊接待了丁小军和乔丽娜。哎，来。二位辛苦了，先喝口水。好，谢谢。好，省厅已经给我们来过电话了，只是我们要全力配合，所以有什么需要，你们二位尽管说。谢谢，夏队长。我们现在首先啊，需要查一个车号啊，就这个，您看看车主是谁。啊，这好办。哎，有点问题啊，这个车号还不全。哦，拿来我看看。那，U3632，怎么少了一位数啊？哎，就是缺的。哎呀，这的确就是个问题了，因为我们这儿同样牌号的车有4种，有大黄牌的卡车、蓝牌的轿车、小黄牌的农用三轮车，还有一种是农机部门管理的车。如果最后一位号码不全的话，就意味着我们至少要查40辆车。40辆？哎，这些车分布在10多个县城，而且许多车都可能已经外出了，这找起来真是不大容易啊。哦。哎，对了，肖队长，我这儿有一条线索。好，你说。在案发现场啊，有一个车轮印，轮胎内距在116到117公分左右。这样一来，这个搜查的范围是不是会缩小一些？那太好了，这样我立即和交警大队的车管所联系一下。请他们帮忙查一下。哎，咱们一块儿去吧。好的，好，走吧。哎，你好啊，李所长。哎呦，你好。这二位是上海的803同志。哦，你好。他们有点事儿，想找你帮忙。哎，是大名鼎鼎的神探。哎，有什么需要我们协助的，你们尽管说。啊，是这样的，李所长，你看一下这个号码，我们想知道车主是谁。36打头的。对。是我们这里的。你们稍等一会儿啊，我到计算机里查一下。好的。小队长。快来看，你们要查的车主啊，就是这个人，康乐山。对，康乐山。哎，李所长，这个人是干什么的？从我们掌握的资料上看，这个人是王岗镇人，有一辆3吨的康明斯农用车。那好，我们马上去找康乐山这个人。嗯。康乐山是谁呢？难道他就是盗走佛塔的人？请继续收听大型系列广播剧《刑警803》。系列广播剧《刑警803》
佛塔失踪之谜第二集，初露端倪。哎呦，乐山媳妇儿火遍呢啊！哎呦，乐山在家吧？哎呀，村长啊，哦，乐山出去运货还没回来呢。哦，你找他有事儿啊？没什么大事。这两位啊，是给我们村上新建学校的工程师，新学校的图纸画好了，这不来找乐山，想让他把去窑里拉砖的活儿给揽下来。哎呀，哎呀，那感情好啊！哎呀，村长真是谢谢你了，照顾我们乐山的生意。嗯，哦，等他回来，我就让他去找您。哎，啊，他什么时候回来？我们这儿可等着开工呢。他出去有三天了，我估摸着就这么一两天就能回来。哎。他前两天不是还在村里吗？又上哪儿去了？你能不能给他打个电话？啊，对对对，是我们家的侄子叫他去开封拉炭活。啊，村长，你又不是不知道，我们家就指望着乐山那辆车过日子了。看你说的，咱村里谁不知道你家跑运输，钱赚的老鼻子了？哎呀，村长，你别听别人胡说啊！我们赚点小钱不容易啊。那你让他一回来就来找我啊，工期不等人呐。哎哎，我记着了。哎。哎，村长，你们到屋里来坐吧。不了，这两位同志还有事儿呢。啊，那走啊。哎，村长，你没事没事常来啊。哎。村长。嗯。康乐山平时表现怎么样？哦，乔同志，要说康乐山吧，平时也没什么违法的表现。嗯。不过这个人脑子挺灵活，他早些年贷款买了一辆车跑运输。虽说起早贪黑做得很辛苦，不过也赚了一点钱。哎，村长，康乐山平时他在村里吗？哦，他常年在外跑运输，来去行踪不定的。我们到这儿来，是不是走漏了风声，让康乐山闻到了点什么，溜了？这个可能性不大。肖队长他们的保密工作做得非常仔细、周到。你们到这儿来，除了我们几个以外，根本没人知道。你们看，肖队长来了。老肖。哎，村长，小丁，哎，你好，你好，你好，哎，怎么样？有进展吗？嗨，别提了，白跑一趟，他不在家。哦，出去拉货了？哎，是的，他媳妇儿这么说的。哦，如果他真是出去拉货了，那他过两天准回来。真的吗？对，我了解了一下，车管部门反映说，康乐山每个月25号一定会准时出现在税务所缴纳公路养路费。今天已经是23号了，后天我们一定会碰到他。哦，那好啊，那我们后天就在税务所等他。嗯，哎，还有一件事啊，村长。嗯。我们还想了解一下康乐山最近10天的动向，你们是不是清楚？这个我可说不准。我想想啊。嗯。他前3天回来过2天。嗯。这10天里头啊，他就回来过这么一回，其他时间都在外面。究竟去了什么地方，我就不知道了。那这么看来，康乐山在时间上是有作案的嫌疑了。嗯。鉴于目前的情况，我看有必要对康乐山的住宅进行监视，我马上就去布置。嗯，哦，还有，村长，嗯，请千万注意，别走漏了风声，以免打草惊蛇。哦，这你们放心，我们一定配合，做好工作。秀云，秀云，哎，是我呀，快开门。哎呦，是乐山呐，嗯，你回来了，来来来，你累了吧？可不，这一趟啊，可是累死我了。哎，你吃了饭没有啊？嗯，饭菜都是现成的。我在你侄子那儿吃过了。哦，你吃过了？嗯。乐山，你这次又赚了多少啊？你就知道赚多少，告诉你这个数，3000，怎么样，高兴了吧？你看你那个傻样。哦，对了，我跟你说件事儿啊。啥事儿？昨儿啊，村长来了，还带了2个城里的工程师，说是村里啊要建新的学校，叫你去帮着拉砖。哦，那你是怎么说的？我说你是出去了。嗯，回头你就跟村长说一声。不用，明天我去交养路费，完了以后我去找村长问一下。嗯嗯，哎呦，时间不早了，
早点睡吧啊。哎。哎呀，我可是真累了。那早点睡，早点睡。嗯。你们看，那就是康乐山，他进去了。嘿嘿，肖队长，还真让你说中了。等他出来，我们就和他来个正面接触。没问题，我跟你说，里里外外我们都已经布置好了。哎哎哎，他出来了，我们上去。嗯。喂，你是康乐山？哎、是。哎，你们是？啊，我们是公安局的，有事找你，跟我们走一趟吧。走吧。公安局？这。哎，我还有事儿，你们这是干什么呀？哈哈，你别紧张啊，我们只是找你问问情况，跟我们走吧。哎，你是康乐山吗？是。哎，同志啊，我没有犯法呀，你们为什么要抓我呢？我们没有说你犯法，更没有抓你来，只是有一些事情想请你来问一下。我能有什么事情？康乐山。哎，前些日子你去哪里了？干了些什么？前些日子我是一直在外边拉活呀。都到哪儿拉活了？我哪儿都去，只要有活干。你们都知道，我就是靠这个吃饭的。哎，好好好好，没问的你不要答，你就回答我们的问题。哎，最近十天你去了什么地方？前两天是我老婆娘家的侄儿让我去拉了一趟活。是到平顶山拉的煤。在以前呢？在以前，我想想啊，对了，我出了一趟远门。远门？什么地方？我去了一趟江苏。哼，江苏是江苏还是别的什么地方？我是到了浙江，是浙江的西边。干什么去了？你得把这个事儿跟我们说一下。那天晚饭以后，我正在家看电视呢，是我媳妇家的娘家侄子刘大宝来找我。大姑父，是我大宝啊。哟，是大宝来了。这大宝来了。来来来，快坐快坐。哎、来抽烟。哎，大姑父，大姑父，大宝来喝点水。哎，谢谢啊，谢谢。哎呀，大宝。哎，找我有事儿啊？啊。姑父，最近你都忙些什么呢？我忙什么？不就是找活跑车。那姑父，我呀给你找个活干，怎么样？来大钱的。那好啊。哎呀，大宝啊，老话说亲不亲娘家人，上阵还得父子盯着。就是就是，你要是能给你姑父啊找个来钱的活，哎，那我们还不得好好的谢谢你。哎呀，得得得得得，你一个娘们瞎掺和什么呀，里面歇着去啊。大宝你坐啊。哎，姑父。哎呀，大宝。哎，究竟是什么来大钱的活呀？ 我说姑父啊，俗话说得好啊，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这事儿可就看您敢不敢做了。哼哼，你可别说的那么玄乎，到底是什么事儿啊？是这样的，我呢在南边打工的时候，老板呢要到浙江的西边去运点货，这玩意儿路上查的可紧了、啊、你要冒点风险。哎，不过我们老板可说了，谁要是能把货拉到目的地，价钱嘛好说，一定不会让你吃亏。我寻思着这活要是姑父您揽下来，不就能赚笔大钱吗？啊。我说大宝，哎，你可别害你姑父弄个什么炸弹火药的让我去拉。哎，瞧您说的，姑父，我刘大宝是那种人吗？啊，究竟是什么东西啊？要冒这么大的风险？其实呢，我说白了也没啥大不了的，就是拉一点饲料。嘿嘿，我说大宝，拉一车饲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嗯，姑父，不是饲料，是石料。石料？那不就是石头吗？那更有什么大不了的了？说的也是啊，姑父，可咱们不是得小心点才是吗？哎，那你说什么时候拉货？这价钱是多少？货嘛，就是这两天了。价钱嘛，那得看目的地的距离了。哎，不过您放心，亏不了你啊。好，大宝。哎，我们可是亲兄弟明算账。那是那是，到时要是价钱不兑现，那可别怪我这个当姑父的。
翻脸不认人了？哎呦，瞧您说的，怎么会呢？您就放心呗，我的姑父。小子。就在刘大宝来找我的第三天晚上，他又一次来到我家。家里有人吗？开门了。哎呀，谁呀？是我，大宝啊，姑父。是你来了。姑父。来来来，进屋吧。好嘞。姑父啊，嗯，那天我跟你说的事儿可都说好了。哎，我们呀今晚就动身，争取明天能赶到。怎么样？你疯了啊？你把我当成什么了？哎，这么马不停蹄的赶，你就不怕我疲劳驾车闯祸啊？哎呀，姑父呀，我这不是为您着想吗？啊，为我着想。就是，我们今晚走，明天白天就不用急啊。晚上到了再歇一宿，后天才要你拉货啊。啊，那行。哎，你等一下。哎，我和你大姑说一声。行。好了。我们走吧。哎，好嘞。姑父啊，我说这回我们可是赚了大买卖。我说大宝，哎，都这时候了，我还没闹明白呢。你说赚了一笔大买卖，哎，这大买卖到底能挣多少钱呢？啊，你得给我说清楚啊，要不然咱们现在掉头回去还来得及。哎，姑父，人家都说了，只要能把货安全的拉到目的地，给你3000块。多少多少？3000块。3000块？大宝，你可别骗你姑父啊。哎呦，姑父呀，我咋会骗你呢？啊，我要骗你，我不是人。这话当真？绝对当真。那好，大宝，回头姑父我请你喝酒看豫剧。谢谢了。就这样，我和刘大宝来到了上海。哎，上海就是我们这次运货的目的地呀。你们到了上海的哪里？在哪里装货？哎，同志啊，说实在的，我们的车根本就没到上海啊。那天是在昆山的出口就下了高速路了。哦，那你把那天的情况给我们说一下。哎，大宝，大宝，快醒醒！哎，马上就要到了。哎呀，我说姑父，到哪儿啊？苏州都过去了啊，前面就是昆山了。哎呦，姑父，当心当心，别过了啊！咱们昆山就下去。耶，怎么不去上海了？前面呢，还有个人在等我们呢。哦，是这样。哎，昆山出口还有2公里就到了啊。哦，哎，我们就从这里下去？哎，对对，哎，姑父，咱们就从这儿走。哎，你开慢点儿，看看前面有人没？哎，姑父，你看那儿，哎，对，就是他。哦，老马，老马，快上车！大宝，大宝。哎呦，怎么现在才来嘛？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哎呀，老马啊，这么长的路啊，我们紧赶慢赶的，一路都没停过。哎呀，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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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赶快走。来来，你朝里坐，朝里坐。哎，这位师傅，听我的，我带路啊。哎，好好好。就这样，那老马把我们带到了一个山坡旁边，那里还有几个人呢？那几个人是谁？这我不知道，那些人我从来没见过呀。是吗？啊，那当时你在现场都干了些什么？现场，到了那儿，老马就叫我倒车，我把车停在了一边，不一会儿就有几个人扛着一个木箱子放在了我的车上。那木箱子有多大？说大也不大，不过说小也不小啊，大概有半人多高吧。装完了以后啊，还弄了几个装有饲料的袋子压在了外边，后来再把几个从木工厂拿来的袋子也压在了上边，里边装的像是木屑。哦，你把车开到哪儿去了？具体的地址我说不好，不过我记得那是在郊区一个游泳池边上的16号出租屋。你确定？我能确定，因为我们去的那天晚上正好在修路，所以绕道我花了点时间，这个我有印象。好，刘大宝现在在哪儿？他留在上海了，我是一个人回村了。
你就干了这么一次？两次。两次？头一次撤到上海以后，当晚他们就叫我回去了。可是走到半道啊，他们又呼我，叫我晚上再拉一趟。那次比较简单了，是把一个圆盘拉出来，放到他们的车上就行了。嗯，好好。如果我们需要你带我们再去一次，你愿意配合吗？愿意，愿意，我愿意的。好，现在我可以告诉你了，你牵涉到一起重大的刑事案件里面，所以你要积极配合我们公安机关，把事情搞清楚。哎，好，我一定配合政府，配合你们把这件事情弄清楚。嗯，康乐山。嗯。今天我们谈话的内容你不得外传，包括你的家人，这是一条纪律。如果走漏了风声，后果就要你自己自负了。我知道，我知道，你们放心，我是绝不会说出去的。根据康乐山提供的情况，丁小军和乔丽娜立即返回上海，在郊区搜寻那个游泳池边上的出租屋。当地警署的赵署长帮助他们一起寻找。接到你们有关协查的传真件，我们立即对这家出租屋的情况呢进行了调查。嗯，由于这个屋子处的位置相对比较偏僻，平时去的人不多，所以呢一般人对他不太注意。嗯，这个屋子的主人叫欧德贵，是个老实本分的渔民。对，他在镇里有住房，这个房子是他堆放渔具杂物的，也曾出租给别人。哦，那他现在的情况怎么样？租这间屋子的人已经退租了。什么？退租了？什么时候？大概就在一个星期以前吧。哎，那个房东欧德贵还在吗？在。知道你们要来呢，我们已经事先通知了他。现在我已派人去叫他了。哦。你看，他来了。哦。赵署长。哎。您找我。哎，老欧啊。来来。这两位呢是刑警803的。嗯，你好。哦，你好。哎，你好。他们找你呢要了解一点情况。他们问你什么只要你知道就照实说好了。哦，好的，我一定照实回答。啊，好。欧德贵，我们想找你了解一下最近有什么人来租过你的这间房。前段时间有一个叫马健的人来这里租了这间房子。马健？嗯，大概是三个月前吧。有一天我正在屋子里整理渔具，突然来了一个40多岁的中年人。哎，老乡啊。啊，老乡老乡老乡啊。哎呀，来抽支烟抽支烟。哎，不客气不客气。哎呀，我想问问你啊，你这个屋子可不可以租给我呀？ 你要租这个屋子干什么？哎，你看看啊，哎，它紧靠海边，旁边呢就是个游泳池，不是夏天这里很僻静的。你要是想住在这里，这可不是个好地方。我是个做运输生意的，需要暂时放一些货物。哎呦，老板，这个事情可是不大好办。有什么不好办的呢？你看啊，我的屋子有多大呢？你做运输生意的，要租仓库是不是？你可以到那边码头的那边去找一下。我这个屋子做仓库啊，不合适不合适。他放不下多少东西的。你要是堆一些国家不允许的东西，到时候我不就是跟着受连累了吗？老乡，你想到哪儿去了？我只是借一间屋子啊，暂时的摆放一些杂物。哎，你尽管放心。哦，啊，那些国家不允许的事情我是坚决不做的呀。哎，你真的是放一些杂物？ No, 我骗你啊。哎，你看我像骗子吗？我不是说你是骗子，我是丑话说在前头吧。这么说你同意把这屋子租给我了？你要是真的想借，我倒是可以考虑。你老乡，你还考虑什么呀？我在租金上绝对不会亏待你的。那这是第一个月的租金啊。我说老板，你也不打听打听。现在房租哪有一个月一个月的付啊？老乡，我这是定金啊，如果我们合作的好，下一个月我再付给你啊。到时候我们还要签一个这个合同，你说合不合？合同就用不着了。只要你能够做到像你说的那样，我就等你到下个月。可等。那么这个马老板到底葫芦里卖了什么药呢？他要在屋子里放什么东西呢？
请明天继续收听大型系列广播剧《刑警八零三》。系列广播剧《刑警八零三》，佛塔失踪之谜，第三集，乘胜追击。出租屋的主人欧德贵告诉八零三，他曾经答应把房子借给那个神秘的房客马老板，而且欧德贵对马老板似乎有一肚子的不满。那么，这个马老板在这个屋子里放什么东西，你知道吗？不瞒你们说，我那几个月就没有管过这个屋子。这个姓马的老板付了第一个月的房钱就没影了，他还拖了我两个月的房钱呢。我觉得上当了，我就寻思着把这间屋子给收回来。没想到啊，一个多星期以前，这个马老板他又回来了。哎呀，老乡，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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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马老板，你这个人怎么说话一点都不算数呢？哎，你这一走就是两个月，说好的房钱也不交给我了。我是有点事情给耽搁了。哎，你看我现在不是来了吗？啊，我这次啊是专门来给你送上两个月的房钱来了。No no no。你数一数，两个月都在这里了。哎，还有啊，过两天呢，我的生意啊就要转到别的地方去了。你这个屋子呢，我就派不上用场了。哎，所以这次来了以后呢，我就不用了。啊，这个我今晚呢，先把东西放在这里，我天一亮就拉走啊。你这个房子呢，我也就还给你，怎么样？那你知道那天他们来装的什么东西吗？不知道。我只觉得他们那天鬼鬼祟祟的，我也不愿意多打听。他们的去向你知道吗？不知道。他们谈话的声音很轻，而且我当时也不大在意。线索似乎又断了，接下去应该怎么追查呢？丁小军和乔丽娜回到了803办公室，苗振立刻召集大家研究案情。来来来，现在我们大家碰个头。好，坐坐坐。哎，台长，这个案子现在有点麻烦了。怎么了？我们好不容易找到欧德贵吧，但是却追不下去了。哎，丁小军啊，你先别这么早就下这么悲观的结论。哎，我不是悲观啊，我是想早一点破案。哎，对了，小柱子啊，你有什么高见，赶快说出来听听啊。哦，这样，现在啊，从表面上看，我们好像是失去了线索，陷入了没有头绪的境地。其实你仔细分析一下，我们还是掌握着主动哎，啊，我们还有一个人没有发挥他的用处呢。谁呀？对，这刘大宝是我们破案的一个切入点。当时叫康乐山去浙西运东西的是他，和老马联系的也是他。啊，我们前一段急于寻找佛塔的去向，忽视了他的存在。我同意朱国平的分析，我们就把刘大宝的突破方向。可是问题是，刘大宝好像从这个世界蒸发了。哎。我看先找一下康乐山，他总应该有办法和刘大宝联系嘛。嗯，现在我们是在明处啊，这伙对象是在暗处，我们呢要保持严打的态势，给他们压力，逼他们露头。小丁小乔，哎，还得辛苦你们，再去一下王岗镇找康乐山，要跟他讲清楚，这么跟他说，给他一个立功的机会，叫他好好把握。好的。刑警同志啊，不是我配合，是我实在不知道这小子的下落呀。康乐山，哎，我们的政策你已经很清楚了，你的问题最后怎么解决全看你自己了。同志，不瞒你们说，我这两天呢是吃不下睡不着啊，刘大宝这小子真不是个东西，他把我害得好苦啊。那你还不和我们合作把他找出来啊？我哪敢不和你们合作呀，我是实在不知道他的下落。哎呦，这小子自打出了事以后就没有影了，他家里也是一口咬定说不知道。哎，康乐山，嗯，这样啊，你估计刘大宝会在哪里？我估计，我实在估计不出啊。这家伙呀，从小就是不争气，整天的东游西荡，长大以后啊更是游手好闲，好吃懒做，村里人都看不起他。
后来他在村里待不下去了，就外出打工了，说是在南边挣下钱。平时和家里也没有什么联系，这回不知从哪儿冒出来了，给我找这么一个活。哼，我还真当是祖坟上冒了青烟了，没想到他把我拖进去跟着倒霉呀。嗯，好，那眼下最能够帮你洗脱干系的就是赶紧找到刘大宝的下落。哎，同志，我听你们这么一说，我真有点坐不住了。原来我还是有些顾虑的，毕竟是自家亲戚嘛，我怕人家知道了以后啊说闲话。现在我想通了，这刘大宝他害我的时候他也没有考虑什么亲情面子嘛。同志，我知道刘大宝的父亲他手里有一个电话号码，能跟这小子联系上。啊，你是怎么知道的？是刘大宝自己告诉我的。那你能够弄到这个号码吗？他父亲会告诉你吗？哼，刘大宝毕竟是他儿子嘛。这个刘大宝的父亲他原来是村里的会计，办事儿啊还比较公道。嗯，只要跟他讲清道理，我觉得他能够明白。好啊，那就看你的了。那明天下午我去找你们，你们呢等我的回话行不行啊？可以。哎，你要注意谈话的方式，哎，不要太着急，哎，要看看他们家的态度。政府同志，我知道。哎，李小姐啊，嗯，你说康乐山今天会来吗？都已经三点半了。按照我的判断应该会来的。哼，你不怕这个家伙耍滑头？不会，这点自信我还是有的。再说了，人家万玉泉局长他们也相应做了布置，这家伙就是想跑也跑不了的。屋里有人吗？哎，这不来了。哎，有人，请进。哎，快请进。哎，屋里坐啊。哎，这位是？是，这就是刘大宝的父亲，哦，刘老根儿。哦啊，刘老根儿？啊，有点吃惊吗？赵本山演的那个刘老根儿是假的。我这个刘老根儿可是货真价实。对，老婆，看不出您还挺幽默的。来来来，请坐。政府同志啊，我可是今天上午就去刘大宝家了，我把有关的情况跟他父亲一说呀，老人家是二话不说就要和我们一起来找你们了。哦，是吧。同志啊，嗯，哎呀，我很惭愧啊，摊上这么个不争气的儿子。哎，刘老伯，话是不能这么说的，他是他，你是你，他的路是他自己走的。老伯，您和刘大宝是怎么联系的？哦，他有一个手机号码在我这里，平时呢我们也不怎么联系，偶尔有事呢就用这个电话跟他说一下。哦，嗯，那么你们家里人知道他在哪儿吗？具体的地点不太清楚，大致知道他在广州深圳一带打工。打工？嗯，干什么工作，和谁在一起？干什么倒是不清楚，听说他跟着老板做生意，做什么生意我们不知道，他说是外贸，不过我看不像，他什么本事没有能做外贸生意。哦，那这个手机号码他是什么时候给您的？嗯，也就是在上次回来的时候吧。啊，有两个多月的时间了，原来都是他打电话回家，这一次他回来像个烧包似的，拿个手机炫耀了一番，还说啊，城里人都用这个，切，他也跟城里人一样啊。刘老伯，您给他打过电话吗？不瞒你们说，我是一次都没打过，我一向懒得跟他说话。这不，这回你们政府要找这个不争气的小子，你们尽管去找吧。哦，刘老伯，那现在我们要找刘大宝，是不是您先给他打个电话，嗯，想办法叫他回来？啊，行行，那我现在就打。啊，好好好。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Sorry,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power off. 哎，同志，哎，你们看看，这家伙不接电话，把电话给关了。你看，他还有其他的电话号码吗？哦，他给我们家的就这一个号码。刘老伯，那谢谢你配合我们的工作啊。您回去以后还经常拨打这个电话。哎，如果有什么情况呢，及时和我们联系。行行，要是有什么情况，我立刻向你们报告。哎，好，谢谢。哎，还有你啊，康乐山，
回去以后也要做一个有心人。那是那是，这个我懂。那政府同志，那我们就先回去了。哎，好的，好，再见。哎，再见，再见。哎，乔乔，快查一下这个电话是哪个地区的。我已经把号码输进电脑，发到局里去了，正在等待回音呢。哎，哎，过来，你看，消息来了。来了。说这个号码是广州的。头现在正和广州方面联系，要求查询更多的信息资料。局里对我们有什么指示吗？有啊，头要我们原地待命。哦，啊，对了，他还关照啊，要我们跟刘老根说明我们的政策。嗯，如果能够找到刘大宝，就把他叫回来，把问题讲讲清楚，我们会对他宽大处理的。嗯，好，那我们赶快行动吧。嗯，探长，广州方面的传真来了。怎么说？你看。这是这个电话号码近两个月的通讯清单。哈，好啊，真有你的，这么快就把这么详细的资料搞到手了，好极了。哦，探长你看，嗯，这两个号码是刘大宝经常打的，通话的时间就是在案发之前。让我看看。嗯，一个号码和刘大宝通话13次。对。这第二个号码和刘大宝通话17次。嗯，要是没有什么特殊的原因，他是不可能这么频繁的用手机打长途的，对吧？是啊，这两个电话好像是刘大宝家乡那个地区的嘛。嗯，我觉得刘家还有我们没有掌握的情况啊，你得把这两个电话号码主人的真实情况查清楚。好，我马上和他们联系。803通过技术手段很快查到了和刘大宝有密切电话联系的那两个人。丁小军、乔丽娜马上和肖俊队长一起讨论案情。你们看啊，这两个姓名，一个叫赵三儿，住在黄石镇的赵家村，这个人刘大宝和他打了13次的电话啊，还有一个叫马建国的，就是他和刘大宝通了17次的电话。哎，等等，这个人是不是住在高岭坡啊？对。肖队长你怎么知道？好，这个马建国啊，他长期从事文物盗犯，常年不在家。那那个赵三呢？他的情况我们还不是很清楚，还得好好查一查。哦，夏队长，那你看我们下一步怎么办？这样，我们分两步。第一，先调查一下马建国最近的动向。第二，看看这个赵三到底是何许人也。哎，你们看，前一段时间刘大宝和赵三的电话比较频繁，后来电话就转向了马建国。由此我还有一个推断啊，赵三是刘大宝和麻建国的介绍人。哎，有道理。嗯，有。我觉得小乔说的有道理。肖队长，有人找你。啊，请进。耶，是刘老伯。老伯，怎么是您呢？哎呀，正好，你们都在这儿呢。来来来，先坐。哎呦，别着急啊，刘老伯，哎，坐下来慢慢说。来，老伯，先喝口水。哦，谢谢谢谢。哎呀，政府同志，我那个不争气的小子有信儿了。在哪儿呢？他昨天啊给我来了封信，那我带来了，你们看看。哎，好好，给。嗯，爸，你好，你的身体好吗？最近一段时间，孩儿在外策划一件大事儿，没想到事情办得不顺利。您放心，孩儿的事情不会连累到你的。如果有人找你，就叫他们来找我好了。一人做事一人当。现在在外边联系不大方便，如果你有事想找我，那么请你在收到信后的第三天午后去我们村后山头，有人会给你们带消息的。孩儿刘大宝。哎呀，我说同志啊，你们赶紧想个法子把这个不争气的东西给抓起来吧。老伯，现在呢我们还是想挽救刘大宝。哦哦，如果他回来啊，我们的政策很明确，会对他宽大处理的。哎呦，那好那好。哎，老伯，我说，哎，你先回去，我们研究好了再通知你好吗？哎呀，也行，那你们忙吧。对，我回去等你们的信儿。好好好，走好啊老伯。好，再见。哎，乔琳娜，马上向探头汇报。好。肖队长，都布置好了吗？嗯，按照预定的方案我们都布置好了。这刘大宝今天会来吗？哎，这个地方周围没什么隐蔽物啊，他选择这个地方显然是想试探我们啊。那不要紧，周围全是我们的人，只要他一露面准跑不了。可是都已经两个多小时了，这个家伙怎么还没有出现？我是在想，会不会是他闻到点什么味道缩回去了。
哎，怎么刘老根来了？哎呀，胡闹嘛，不是说好叫他在家待着别出来的吗？我去看看。哎哎哎，小心点。没事。哎，老伯，不是说好您在家等着呢，你怎么跑出来了？哎呀，刚才啊，这小子打电话到家里了。哦，怎么说？他问那封信收到没有。您怎么回答？我说收到了。问他今天不是说好到后山去的吗？咋没去啊？那他怎么说？哎呀，他没吭声。另外呢，我也把政府的意思告诉他了。嗯，对 对。我叫他早点回来。别在外面东躲西藏的，那都没用，早晚得找到你吗？对，他是在哪儿打的电话？哎呦，他不肯说呀。那还说什么了？嗯，没再说什么，就把电话给挂了。哦，这样。啊，辛苦您了，辛苦您了，老伯。不要紧，只要啊早一天找到这个不争气的祸害，我累点没关系。那我先走了。哎，好，谢谢。哎，小军。哎，我刚接到消息。十分钟前打到刘老根家的那个电话是临县县城的一个公用电话，就在城中的路口。哦，这说明刘大宝就在我们身边。看来我们的攻势让这些不法分子感到了压力。我有一个疑问啊，为什么每次我们同刘老根接触以后刘大宝就有反应？你是说？我现在还说不上来，但是我总感觉有点不对。哎，我也有同感，我就觉得这个刘老根交给我们刘大宝的这个手机号码像是做样子的。嗯，其实我看他和刘大宝还有其他的联系渠道。哎，我估计啊，这个刘老根是想看看我们究竟会怎么处理刘大宝。哼，怪不得探头一再要我们向刘老根把政策讲讲清楚，原来就是怕刘老根思想上有顾虑。看来啊，我们得想个法子把刘老根的顾虑完全打消。哎，这个好办，后天呢我们县法院要召开一个审判大会，会上要审判一批犯罪嫌疑人，对一些认罪态度好的、有检举立功表现的，我们会进行宽大处理。嗯，到时候我就安排刘老根去听听会，我相信对他会有所触动的。嗯，好办法。哎呀，哎，大宝妈。嗯。大宝今天有信儿没有啊？哎，没有。呀，怪了，说好了今天这小子给回话，怎么又变卦了呢？哎呀，老头子，嗯，你可想好了，到时候别叫政府把你给绕进去了。哎呀，看你说的，我刘老根是什么人呢？能做那种傻事儿啊？我呀计算过了，这事儿啊大宝躲不过去，得叫他回来。回来，那万一要是……哎呀，没那么多万一。我看呢，那几个人说话都在理。那你……你等等，再让我想想。刘老根到底有没有说服儿子刘大宝自首呢？请继续收听大型系列广播剧《刑警803》。刚才播送的是《佛塔失踪之谜》第三集《乘胜追击》系列广播剧《刑警803》《佛塔失踪之谜》第四集《水落石出》。几天以后，刘大宝终于在父亲的陪同下来到县城公安局投案自首。我从头说吧，一年多以前我在广州打工，有个叫马健的也在找活干，因为我们是老乡，比较谈得来，所以很快就成了好朋友。我们两个都感觉这儿打工钱来得太慢了，一直寻思着能找份钱多的活，也就是因为这个，大概干了半年，马健辞职了。又过了半年，有一天，马健突然来找我。哎，大宝！哎呦，马健，大宝你怎么来了呀？马
保健，现在你在哪儿干的啊？干的挺不错吧？有没有来钱多的活啊？哎，活有的是啊。哎呀，就看你想干不想干了。哎呀，马健马健，看你这话说的，只要你说话，我就跟你上高山。哦，好。哎呀，说了半天到底什么活啊？哎呀，这回可是个大买卖啊。哎，只要干成了，你三五年躺在床上，你吃香的喝辣的啊。你知不知道现在这真正有钱的人都在玩什么？哎，玩什么？古玩。古玩？嗨，那东西上哪弄去？谁懂得来呀？不要你懂，更不要你去弄，你只要把东西运出来就行了。啊，运出来啊？那东西在什么地方？在浙江西边的山区，你熟悉的。可是怎么弄呢？你不是有个跑运输的亲戚吗？对，叫他运呢。哎呦，这恐怕不行。他在我们那儿干得挺欢的。哦，再说了，他要的价钱也挺高的。哦，你说他能要多少？往少里说，怎么的也得一两千吧。一两千，爹妈，我们都不是外人，我看在老乡的份上，哎，我给你一万六。一万六？哎，至于你给他多少是你们自己的事情啊，干不干？我干。两天以后，马健带我来到上海郊区，在游泳池旁边的一间屋子里，跟我说了运东西的计划。要我先回村里找我的姑父康乐山。哦，走之前他还给了我一个手机。那还有一个赵三和你什么关系啊？哪个赵三？我不认识。哎，刘大宝，你没说老实话吧？哎呀，我说的是实话，我真的不认识。你用手机除了给马健打电话还给谁打电话？还有一个叫什么叫曹勤俭的。这个人我只见过一次，也是在那个屋子里。马健说他是一起的，马健不让我多问呢，所以我也不敢细打听。回来以后呢，起先就是这个曹勤俭代表马健给我打电话的，问准备的如何了。他说马健不在广州，后来马健回广州了，就又是马健给我打电话了。这里有几张照片，你看一看是不是马健。没错，就是他。他不叫马健。不叫马健？那叫什么？他姓马，叫麻建国。麻建国，那你再看看。哎，这个人是不是曹勤俭？哎，对对，哎，就是他。照片上好像比本人年轻。哼，他也不叫曹勤俭，他的真名叫赵三。你们把东西运到上海以后怎么处理的？这个我就一点都不知道了。这一路上你们还遇到些什么情况？到了上海以后，马建叫我和康乐山都不要下车，随后他去敲一个屋子的门，屋里就出来一个女的，马建国叫她阿珍。怎么样，路上顺利吗？没有问题呀。哎呦，谢天谢地，我真是担心死了。不用不用，一直在为你们烧香祷告，请菩萨保佑你们平安。好好好，来来来，当心一点，当心一下，好好好，对对对，跟我来。哎，大宝，哎，你过来一下。哎，老马，什么事？这次你小子有功啊！啊，事情做得不错，我不能亏待你。喏，这是剩下的8000块，你说说。哎呦，我说老马呀，咱们是谁跟谁呀？不用说，不用说。哎。下回要是有活，我还跟您干啊！只要你跟着我呀，我保你发财。哎呦，老马呀，我可全仰仗您了啊！哎，大宝，哎，这样，你叫司机开车回去吧。哎啊，现在就走啊。那司机不认路吗？哎，你管他呢，你叫他开车去市里啊，哎，找个地方住住，歇一天啊，明天白天就回去。行。哎，你不要跟他回去啊。哦哦。你在市里有没有落脚的地方？有啊，那就行。哎，那你走吧。哎哎。我给你的手机号码从现在开始不要用了。哦，你千万给我记住啊。我记住。那个老马，那我要是有事儿怎么找你啊？你找个屁呀，找。这段时间我们不要联系。哦。
行，以后有事吗？我自有办法找你的，知道不知道啊？啊，我知道了，那快走吧。哎，我打发了康乐山，在上海过去的一个朋友家里躲了三天。后来我听康乐山说，马建国叫他再拉个圆盘出来。我看到电视台播的新闻，我才知道真相，心里特别害怕，就偷着给家里打了个电话。你们不知道啊，我在外面整天提心吊胆的，遇见个警察，看见辆警车，都吓得心惊肉跳，就都是来抓我的。哎，这日子真不是人过的，所以我就叫我爹先为我探探路。现在阿珍他们在什么地方？这个我就不知道了，我不认识他，更不敢打听什么。苗振充分肯定了丁小军、乔丽娜的成绩。紧接着，苗振乔装打扮，在某五星级宾馆和人谈起了买卖。这么说，李先生也是做古玩生意的了？谈不上，谈不上。与大名鼎鼎的詹峰小姐比起来，我根本不算什么。李先生过谦了，像李先生这样有实力的行家现在可不多呀。哪里哪里，只是我不知道李先生跑哪条线。我走水路。哦，水路现在可是查得紧呢。老板说了，詹小姐有急事相告，还不方明说，不知是什么事。事情嘛，倒真是有的，不过这件事要处理得好难呐。哎，有什么难处说出来听听嘛，我倒是愿意帮忙的嘛。难怪阿班说李先生是个爽快人。那朋友有难处帮忙是应该的啊，谁叫我们是干这行的呢？好，那我就真人面前不说假话。哦，我是有一件东西要出手。什么东西？只是呵呵，已经名花有主了。呵呵。哦，那我就不能夺人所爱了。可是对方要得很急。那又怎么样？这边风声现在又急，如果李先生能帮我把东西运出去，那我可以让出三成的力。啊，詹小姐在这道上可算的是个有头有脸的人物啊。我李某也不是初出茅庐的愣头青，是吧？你这三成的力大概是拿我算着玩的吧。李先生说这话就见外了。啊，我们可以再商量。那你的意思是？按照道上的规矩，见面对半分。哦，这个恐怕就说不过去了吧。你不想想，我把东西搞到手花了多大的代价，你总不能让我血本无归吧。你也应该知道，我把东西运出去也是逆水行舟啊。那好吧，我们今天是初次见面，是不是就谈到这儿？下次我们再约。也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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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只要詹小姐有兴趣，我随时恭候。那我们还是老办法联系。好的，阿班是我合作多年的朋友，请他转告完全可以。好，那我先走一步了。再见。不送。哎呀，这个女人真够狡猾的啊。哎，探头说的那个阿班是谁呀？哦，阿班呢是个化名，他的真实身份呢是香港警方的一个卧底，打进文物走私集团已经很多年了。哦，这么说，这个叫詹峰的女人还真不是个等闲之辈啊。啊，不简单。这个走私集团呢十分猖獗，他们在内地和香港经济交往不断增加的大背景下，和境外的犯罪分子互相勾结，疯狂地进行文物的偷盗走私等犯罪活动。啊，你们在河南的时候啊，香港警方来函要求我们帮助协查一个文物走私集团啊，他们提供了一些情况，领导发现这个集团的犯罪行为与我们的案子可能有关联，于是呢，那个刘总指示我们和香港警方加强合作，一起侦查破案。那说了半天，这个叫詹峰的女人又是什么人？根据我们现在掌握的材料看呢，她在集团内部还有个名字叫阿珍，是这个走私集团在内地的灵魂人物。
已经参与策划了多起文物偷盗走私案件。由于我们加强了周边海路口岸的检查力度，因此这帮家伙急于想寻找出路，把东西运出去。哎，不过詹峰今天没有透露他到底要运什么呀？这帮家伙是不会轻易上钩的啊，等着瞧吧。詹老板，我们得赶紧想想办法了。今天警察又来查户口了，要是再不把货运走，恐怕夜长梦多呀。慌什么？公安的一次例行检查就把你吓成这个样子。我倒是不害怕，但是这样下去它总不是个事儿。这几天风声这么紧，我们所有的口子都被封死了，东西根本就没办法出去。那今天的这个李老板怎么样啊？看样子嘛，倒是个做大事的人。那他能想办法把东西运出去？听他的口气好像是行。不过这个家伙黑得厉害，知道我们现在有难处，乘机抬高价码要敲我们一笔。他要跟我对半分。什么？对半分？这不是明抢我们的钱吗？还说这是道上的规矩。哦，道上有这规矩？见面分一半，这个做法倒不是没有过。可是我总觉得这个姓李的老板过去从来没有听说过，而且现在风声又这么紧，他凭什么能在人家的眼皮底下把东西运出去？张老板，这家伙是不是个探子啊？难说。哎呀，不过凭我阿珍在道上的经历，公安想让我上钩，没那么容易。那是那是。不过嘛，这个李老板总给我一种陌生的感觉。哎呀，那在我们香港那边，他们那边日子也不好过，原来的渠道现在差不多都不能用了。这个姓李的老板就是那边的阿班介绍给我的。哦，那我们应该怎么做？让我再想想。哎呀，头儿，又过去两天了，怎么阿珍这帮家伙还没动静？哎，不会是他们发现什么改主意了，或者干脆当缩头乌龟了？哎呀，丁小军啊，看你急的，这叫响水不开，开水不响嘛。哎呀，探头，会不会是这帮家伙中途变卦了？怎么了？沉不住气了？都是老侦查员了，这点耐心都没有啊？谁沉不住气了？人家不是担心这帮家伙漏网吗？哎，这帮家伙整天急着要把手中的东西运走，而口子呢又被我们给封死了，他们才是热锅上的蚂蚁。哎，过不了几天准得来找我。哎，头，你那么肯定？那我们打个赌，一顿夜宵怎么样？一顿夜宵太少了吧。哎，喂，哦，沙班呢？哎，你好。怎么，明天下午两点呢？阿珍要和我见面。哦，好的，还在老地方是吧？哦，行，我准时到，你多保重啊，再见。怎么样，我说的吧，不出两天，现在连两个钟头都没有。丁小军，哎，这顿夜宵你是凑不了了。哎，行行行，没问题，地方随你们挑，我买单，好吧。得了吧你。哎呀，李老板，哎，我们又见面了。张小姐，又见面又见面了。上次李老板说，能帮我们把东西运出去，我想问问李老板。事情总算有了着落了，老板，来，干一杯。姓李的竟敢欺负到我的头上来了，事情办完以后有他的好看。张老板什么意思？这还不清楚，这种事情知道的人越少越好。你是说？对，那边的意思，事成之后让他永远闭上嘴。哦，那我们什么时候行动啊？开船以后会有人来接应我们，到那时再行动。东西怎么样了？不会出事吧？不会，赵三他们看着呢，很安全。好，叫他们准备好，到时候咱们一起走。好，老板。哈哈哈哈。
李老板，我们又见面了。詹小姐，我可是准时赴约呀。走吧，老马。哎，走，哎，好，走。哎，去哪儿？去提货呀。货在哪儿？在岛上。老马，哎，去驾驶室。哎，知道，老板。詹峰小姐。都这个时候了，你应该让我知道你要运的是什么货吗？啊，李老板，你如此精明的人，这个时候还揣着明白装糊涂。哪儿的话，我，你从来就没说过是什么东西啊。我想我不说你也应该明白，石塔吗？哦，佩服佩服，詹小姐真是名不虚传呐。我现在还不是得仰仗你李老板呢。哎，老板到了。老马，哎，给信号。哎，老板，赵三他们回信号了。李老板，请把船靠过去。啊。老马，哎，把箱子抬过来。哎，赵三，把箱子抬过来，来，过来，过来。哎，好了。哎呀，可把你们盼来了。老板他这地方真不是人待的。废话少说，把箱子抬上来。哎，是，快快快。哎呀，把东西放到舱里去。是是。哎，这就是闻名遐迩的食堂吗？是啊，李老板。詹小姐，你的账户上马上就要添上好几位数。李老板过奖了，大家发财啊。好，开船。开船吧。哎，开船。哎，老板，你看那边好像有条船，可能是接应我们的人来了。不是，像吉斯艇啊。什么？嗯，你说什么？吉斯艇？哎呦，老板，我们上当了，你看是公安的吉斯艇啊。那边还有一条，那边也有。老板，我们被包围了，李老板，你是？告诉你吧，我是刑警八零三。啊，嗯，阿珍、马建国、赵三，你们都被捕了。不要不要，算我瞎了眼，栽在你的手里。不过你也不要太得意了，接应我们的人马上就到。实话告诉你吧，你们的船再也来不了了。今晚大陆和香港警方联合行动，你们的同伙早就进了警察局了。啊，这尊珍贵的国宝级石塔终于回到了人民的手里。刑警803派专人把石塔护送回浙西山区，有关方面重新安装石塔。韩长根激动地握住了苗振的双手。哎呀，真是没想到啊，祖宗留下的宝贝又回来了。是啊，如果有人想动国家财产的脑筋，那么我们这些人民卫士是坚决不答应的。嗯，真是谢谢你们了，803同志。哎呦，你们保护了祖宗留下来的文物。大爷您别这么说，这是我们应尽的职责，因为我们头上戴的是国徽。刚才播送的是《佛塔失踪之谜》第四集《水落石出》。